家里灯光好热，我快热扁了，我不能动了。我动不了。情况好像不妙，拜大姨。你是说我们无法取回王冠，这就比起宝跟仙毫罢了？我们现在可能连自己都救不活了，兄弟。 谢了，不客气。好了，看样子大家对我们的形容全都没说错。你是指我们很帅吗？不，我们只是小孩，连个不自量力的没有小孩。一开始就注定失败，你看看我们，我们根本连王冠都没找到，我们让大家失望了。 我们失败了，贝壳城。对，我们没有走到贝壳城。贝壳城。没错，兄弟，对，我们永远都走不到了。贝壳城。好了，你开始惹我生气了。哦，你看这个招牌，贝壳城海洋纪念品专卖店。贝壳城是家礼品店。 如果这是贝壳城，那它在哪里？王冠，海神王冠，这里就是贝壳城。白大喜，我们成功了。对呀，大感谢吧。我们是很不赖的憨憨傻瓜蛋。 I'm a goopy goober, yeah. I'm a goopy goober, yeah. I'm a goopy goober, yeah. Goopy. Goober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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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ber.